虽是鬼怪故事，却应人生百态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遇见汉语之遇见鬼怪故事聊斋志异。今天要给大家讲的故事名为张成。河南有个姓张的人，最早居住在山东。明朝末年，山东大乱，他的妻子被北兵抢了去。他由于经常会到河南去，便又在河南成了家。这个姓张的人，先是在河南娶了个媳妇，生下一个儿子，取名叫张讷。可没过多久，妻子死掉了，他就又娶了一个妻子，而新一任妻子也生了儿子，取名叫张成。新一任妻子牛氏性格非常凶狠，他极恨前房的儿子张讷，便把他当作奴仆一样看待，给他吃的用的也都是些恶劣的东西。牛氏还让张讷上山打柴，每天必须要砍一挑柴回来，否则就会对他连打带骂。而牛氏对待张成呢，却总是把好吃的都藏下来，专门留给他吃，还让他去学堂读书。张成渐渐长大了，他生性却很善良，他不仅孝顺父母，还疼爱哥哥。张成不忍看到哥哥这般劳苦，就私下经常劝说母亲对哥哥好一点儿，可是母亲却不听。一天，张讷进山砍柴，还没砍够，忽然天空风雨大作，他便躲到石岩下避雨。可等雨停了，天也黑了，张讷肚子饿极了，便背着柴回家了。牛氏看到柴的数量不够，就怒气冲冲，不给张讷吃饭。张讷饿得难受，就进到屋里，直挺挺地倒在床上。正巧赶上张成放学回来，他见哥哥无精打采的样子，就问道：哥哥，你是生病了吗？张讷说：不，我是饿的。张成又问是什么缘故，张讷便实话实说。张成听后很难过地走开了，可过了一会儿，他又穿来了饼子，拿来给哥哥吃。张讷询问饼子是从哪儿来的，张成就说：我是在厨房偷了一点面，又让邻居家的女人帮忙做成了饼。你只管吃，千万不要说出去。张讷吃了饼子，又嘱咐弟弟说：以后你甭这样做了，这事儿一旦漏了出去，你也会受到连累。再说，我即使是一天吃一顿饭，也不至于饿死。张成说：哥哥本就体弱，怎么能每天砍那么多柴呢？第二天，张成吃过东西后，就偷偷跑上山，来到了哥哥砍柴的地方。张讷见到他，惊问道：你来这里干什么？张成说：我要帮你打柴呀。张讷又问：是谁让你来的？张成说：我自己要来的。张讷无奈地说：别说弟弟你不会打柴，就是会打柴，我也不能让你干这样的粗活啊。
于是他就催促张成赶快回去。张成没有理会哥哥的劝告，还手脚并用折断木柴来帮助哥哥。他还对张讷说，明天我应当再带把斧头来。张讷走进弟弟身边，阻挠他，不让他干活。当他看见弟弟的手指被木柴划破，血也磨穿了，就悲伤地说，如果你再不回去，我就用斧子砍断自己的脖子自杀。听了这话，张成才无奈离开。张讷将张成送到半路才返回去。张讷打完柴回后并没有马上回家，他来到了学校，嘱咐老师说，我弟弟年幼，您应该管住他，不要让他私自离开学校。山中虎狼很多，我担心他受到伤害。老师说，午前我不知道他去了什么地方，刚才也已经打了他手板。张讷又回到家里，对张成说，你看，你不听我的话，挨打了吧？张成笑着骗哥哥说，没有啊。第二天，张成又怀揣着斧子来到了山里。张讷看到张成，吃惊地说，我不是不叫你来吗？为什么你又偷跑来了？张成也不答话，忙着帮哥哥砍柴。他十分努力地砍柴，汗水顺着脸往下淌，可却一刻也不肯停歇。当他差不多砍够了一捆柴了，便不辞而返。老师见到张成上学再次迟到，便责备他。张成就把实情告诉了老师，老师听后感叹张成的贤德，也就不再禁止他。张讷屡次制止张成去山里打柴，可张成就是不听。一天，张成再次和几个人跑到山里去砍柴，猛然间树林中跳出来一只老虎，众人害怕极了，迅速藏了起来，可张成却逃得慢了一步，被老虎抓住了。老虎叼着张成往树林跑去，由于老虎叼着人，行动迟缓，被张讷追上了。张讷抡起斧子用力向老虎砍去，击中了老虎的胯骨，老虎腹痛狂奔，张讷无论怎么追也追不上。不得已，张讷痛哭而返，众人都安慰劝解他，可他却哭得更加悲伤。张讷哭着对大家说，我弟弟可不是一般的弟弟，况且他现在又为我而死，我怎么能活得下去呢？说着他就要用斧头去砍自己的脖子。众人急忙制止，但是斧头已经划破了他的脖子，伤口约有一寸多深，血流如注。悲痛的心情加之脖子上的伤，让张讷当时就昏了过去。众人大惊，忙撕下衣服帮他包裹伤口，然后把他搀扶回了家。牛氏知道了这件事，对着张讷又哭又骂，他说，是你杀死了我的儿子，现在又想用抹脖子来搪塞吗？张讷呻吟着说，母亲，请您不要烦恼，弟弟死了，我也一定不会活着。
张讷躺在床上，伤口疼痛难忍，觉也睡不成，只是没日没夜的倚在墙根痛哭。张父怕他仅剩的儿子也会死去，就时常到床边喂张讷点吃的，牛是看见了就会对父子俩大骂不止。于是张讷干脆连饭也不吃了，过了三天竟然就这样饿死了。张讷死后灵魂向阴间飘去，半路上他遇到了村里的一个跳大神的，他把自己过去的种种苦楚详细的告诉给了跳大神的，并向他打听弟弟张成的下落。可是跳大神的也说不清楚，于是便返身领着张讷去冥界寻找。他们来到了一座府城，看见那里有一个穿黑色衣服的人从城里走了出来。跳大神儿的拦住了那人，替张讷打听弟弟张成的下落。穿黑衣服的人从佩戴的袋子里拿出了一本簿册，仔细翻看了一遍。簿册上面有男男女女100多人的名字，却并没有发现张成的名字。跳大神儿的怀疑在别的册子上，可是穿黑色衣服的人却说，这条路归我管，怎么可能会抓错人呢？张讷依然不信，非要跳大神儿的陪他进城。他们来到城中，张讷发现那里新鬼与旧鬼来来往往穿梭其中。张讷发现有些鬼他也认识，便上前询问，可却没有一只鬼知道张成在哪里。忽然间他们听见了一片喧哗声，周围的鬼都喊着，菩萨来了。张讷仰首望去，只见空中出现了一个巨大的神明，神明周围光芒四射，整个城市顿觉通明。跳大蛇的祝贺张讷说，你真有福气呀，菩萨几十年才能来一次阴间，他可以帮助阴间的鬼魂拂除各种苦恼，没想到今天让你赶上了。说着跳大蛇的便拽着张讷跪下，众多的鬼魂们纷乱喧嚷，合掌齐诵慈悲救苦救难的声音，他们吵吵嚷嚷，声音震天动地。这时菩萨就用杨柳枝向城市遍洒甘露，细细的露珠如同尘埃一般。过了一会儿雾散了，光消失了，菩萨也不见了。张讷觉得脖子上也沾到了甘露，原本的腐伤处不再疼痛。于是跳大蛇的又领着他一起回到了人间。当他们看见张家的大门时，跳大蛇的就离开了。张讷死了2天后，忽然一下子又活了过来。他把在阴间的所见所闻向张氏夫妻叙述了一遍，还说张成并没有死。牛氏认为张讷在编造谎言骗他，不仅不信，反而辱骂了他一番。张讷满肚子的委屈无法申明，他用手摸了摸伤口，发现原本的腐伤确实完全好了。于是他挣扎着站了起来，向父亲叩头说，我要离开家，到天涯海角去寻找弟弟，如果找不到，我一辈子也不会再回来了。
希望父亲您就当我已经死了算了。”张老头把张乐带到了一个没人的地方，对着他大哭了一场，可却也不敢把儿子继续留在家里。张乐离开家后，就到各处的交通要道去打听弟弟的音信。途中，他花光了路费，不得不一边要饭一边前行。大约走了一年多，张乐到达了金陵，他穿着破烂不堪的衣服，屡捋着身子在道上走着。偶然间，他看见有十多个人骑马经过，便躲到了路边。骑马的人中有个像是官员，年纪大概四十来岁，在他前后是健壮的士卒，个个都骑着剽悍的骏马，不离左右地护卫着。这些人中还有个少年骑着一匹小马，不停地注视着张乐。张乐因为人家是贵公子，不敢正眼仰望。那个少年乐停了马，呆愣了一会儿，忽然他跳下马来，大声喊道：“这不是我的哥哥吗？”张乐这才抬起头，仔细看了看，惊奇地发现眼前的少年原来就是张成。于是他握着张成的手，悲痛地哭了起来。张成也哭着说：“哥哥为何流落到这种地步了呢？”张乐便如实相告。张成听了更是悲痛，骑马的护卫都下来询问，然后报告给骑马的官员。官员立刻命令让出一匹马来，驮着张乐，他们并排骑着马一块儿回到了家里。路上，张乐详细地打听了那天后续发生的一切。原来那天老虎叼走张成后，不知什么时候竟然把他丢在了路旁。张成就这样在路上躺了一夜。第二天一早，正赶上张别驾从京城来，路过这里。他见张成形貌文质彬彬的，很可怜他，便带上他一同前行。后来张成渐渐地苏醒了过来，他说起了自己的住处，这时才发现他已经离家很远了，因此张别驾就先带着他回到了自己的府里。回府后，张别驾又用药物为张成敷治伤口，过了几天他就痊愈了。张别驾因没有已经成年的儿子，就把张成当儿子来看待。刚才张成是跟着张别驾出来游览的，张成把自己的情况都告诉给了哥哥。他们来到了张成的住所，正说着，张别驾也进来了，张乐不停地向他拜谢。张成到内室又取出一件丝绸衣服让哥哥穿上，然后他还摆酒席，三人一同对饮畅谈。席间，张别驾问张乐：“我听说贵家族居住在河南，那现在您的家中还有什么人呢？”张乐说：“没有了。父亲小的时候是山东人，后来才搬到河南居住。”张别驾说：“真巧，我也是山东人。那您家在山东是属于哪里管辖呢？”张乐说：“我曾经听父亲说，我家最早是属东昌府。”张别驾惊讶地说：“
我们是同乡啊。那您家又是为何搬到河南去的？张讷说，明朝末年，清兵入境时把父亲的第一任妻子掠去了。父亲遭受兵荒战乱，家产全毁了。由于他从前常到河南做买卖，往来比较熟，所以干脆就住在了那里。张别驾又惊问，令尊叫什么？张讷如实告诉了他。张别驾听后睁大眼睛看了张讷一阵，又低头考虑了一会儿，就快步跑进了内室。不一会儿，内室里有个老太太走了出来。张讷等人立刻起身向老太太做了个揖。老太太问张讷，你是张秉之的孙子吗？张讷说，是的。老太太忽然大哭了起来。她对张别驾说，他们就是你的弟弟啊。张讷与张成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老太太说，我嫁给你们父亲三年，后来因为战争就与他失散了。我辗转到了北方，嫁给了黑旗主，半年后生了你们的哥哥。又过了半年，旗主死了，你们的哥哥由于他父亲的原因世袭当了这个官。如今他已经辞官不干了。由于我们时时刻刻想念家乡，便脱离了旗籍，又恢复了原来夫家的姓氏。我曾经多次派人到东昌去打听，可却一点消息也没有。哪知你们的父亲已经西迁到河南去了。他又对张别驾说，你竟然把弟弟当作儿子，这太折服了。张别驾说，从前我问张成，可他从来没说起自己是山东人，想来是因为他年纪小不记得吧。于是三人就按年纪大小排了长幼。张别驾41岁为老大，张成16岁最小，张讷22岁，由原来家里的老大变成了老二。张别驾一下子得到了两个弟弟，特别欢喜。夜晚三人同榻而眠，尽情谈起一家的遭遇，还准备一起去河南。老太太担心河南那个家不一定能够接纳他们母子，张别驾就说，如果张家能够接纳我们，我们就一起过日子，如果不接纳，我们就分开过日子。既然您是原配，哪能不去相认呢？于是张别驾母子又卖掉宅院，置办行装，选个日子就往河南出发了。刚一到家乡，张讷和张成就先赶路回家，将这件事报告给父亲。没想到张府自从张讷走后，妻子不久就死了。他一个孤老头子只能形影相吊，过着寂寞的老光棍日子。忽然他看见张讷进来了，惊喜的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他又见张成也活着，欢喜的更是说不出话来，只是一个劲的刷刷流泪。张讷又告诉父亲说，张别驾母子也来了。张父惊愕的停住哭泣，甚至感觉不到喜，也感觉不到悲，只是呆呆地站在那里。时候不长，张别驾也到了。
他拜见了父亲，老太太还拉着老头子面对面大哭起来。张父见门外跟来许多丫鬟仆人，反而惊慌地觉得自己坐也不是，站也不是。张成见母亲不在，一问之下，这才知道他已经过世了。张成听闻，悲痛欲绝，以致昏了过去，过了一顿饭的功夫，才苏醒过来。张别驾又拿出钱来，为张家建造了宅院厅堂，又请来老师，教两个弟弟读书。没过多久，张家就兴旺了起来，马匹在槽边腾跃，人群在堂中喧嚣，俨然成了当地的大户人家。故事的最后，作者还有这样一段评语，他说：我听说这事儿时，自始至终掉过好几次眼泪。十几岁的孩子主动上山砍柴，帮助受虐待的哥哥，不由得让人感慨道：像王览这样的人物真的又出现了吗？于是我第一次掉泪。到了老虎叼走张成而去时，我又不禁流泪，狂呼道：难道上天也会如此昏庸吗？等到张成兄弟俩突然相遇时，我又再次由于高兴而掉泪。张氏兄弟意外地多了一个哥哥，我又增加了一份悲伤，为张别驾的遭遇而流泪。一家团圆，意外的惊遇，意外的喜悦，我无缘由的泪水，最后又为张老头而掉。不知后世还有没有像我这样好流泪的。好，今天的鬼怪故事张成就讲到这里。如果您喜欢，就请点赞并订阅吧。我们下期再会。